上卷，因地愿行。羊角鸟引导大众守五戒。久远节前，嘎西地区的茂密森林中，栖息着一只羊角鸟，一只山兔，一只猴子，还有一头大象。四动物和睦相处，祥和安稳度日。一天，四动物商议道：我们应恭敬最年长者。于是一致同意以列卓达数作为参照，对比相互之间长幼顺序。羊角鸟建议说，咱们均应谈谈各自小时候所见树之身量。大象首先言道：年幼时见到此树，它有与我现在身体同等之高度。猴子紧接着言道：小时候看见这棵树时，它与我现在身体一样高。听罢二位所言，大家一致公认猴子年岁较长。山兔接过话说：小时候这棵树只有2片嫩叶，我还舔过这2片叶子上的露水。于是大家又评议说，与2位比较，你山兔应算年龄较老。羊角鸟最后说，无论怎样，这棵树你们幼时都见过，而我以前只吃过这棵树之种子。在此地撒下不净粪后，它才能破土而出，并日益长大。其余3位伙伴一致说道：我们当中属你年岁最长，大家理应对你恭敬诚事。言罢，猴子首先对山兔、羊角鸟礼敬一番，山兔则对羊角鸟恭敬顶礼，而大象则对其余同伴皆恭敬诚事。自此之后，四动物无论日常起居或行走外出，均按长幼顺序次第相协。有时行进到山势较陡地方，大象身上蹲立猴子，猴子肩扛山兔，山兔头顶站立羊角鸟，煞是老幼有序。四动物共同发愿行持善法。羊角鸟说，我们应即刻断除杀生。大家听后便都问他，如何断除？羊角鸟解释说，我们即便只吃水果、野草，也有杀生与不杀生2种可能。从今往后，我们只应以不杀生方式进食。另外，在我们享用一切物品时，应立断不予取，坚决不拿非我们所有之物，并且在平日生活中还要戒除邪淫、妄语、饮酒诸过。就连有些含有能令人眩晕陶醉之物的树叶、水果，也不应饮食。4伙伴于是开始持守5戒，并一直坚持不懈。羊角鸟后来又鼓励同伴们，我们不但要自己守持，还应动员其他众生严守5戒。接下来，山兔便开始劝所有山兔，猴子劝所有猴子，
大象则对同类及老虎等猛兽苦苦相劝，希望他们均能守护五戒。几天后，羊角鸟对他们说：所有你们无法调服之五角、四足、飞禽等等，均交予我来对付，我会想方设法令他们接守五戒。几位好伙伴从此开始想尽各种办法，力图令众生都能行持五戒。在他们的带动劝请下，动物们都能渐渐做到互不损害，在森林中平和度日，以其力行善法之因，天人也降下和合雨水。后来整个大地庄稼丰熟，植物茂密，鲜艳之花满目盛开，全国百姓喜获丰收，财富圆满。人们均亲眼目睹上述国泰民安景象。国王理所当然地认为此乃自己如理如法治理国家所感得，而王妃、众太子、大臣、城中诸人则以为此乃他们各自威力所感得。国王后来了知这种情况后，心中明白，人人都自负认定自己实为令国土风调雨顺、平安吉祥者，于是便想到看相者那里问个究竟。但看相人却无法看出此种奥妙。国王又亲往具五神通的仙人处问讯。目前在我治下国土中，众生互不损恼，和睦相处，安居乐业，天人也降下雨水，以至于林木茂盛，庄稼丰饶。我当然认为此乃如理如法主持国政所感得之果报，而王妃、城中诸人等又各自以为此乃他们威力所感。请问到底是谁感得如此祥瑞景致？仙人一语道破天机，这并非依靠国王、王妃或太子等人之能力就能感得，实是你国中四动物威力所致。国王不觉心生好奇，我倒要看看他们有何神通异能。仙人则回答说：无甚奇异之处可供你观展，他们只是严守五戒而已。若你能如此行持，也会给你及国家带来无穷利益。仙人接着便向国王宣说了五戒教义。国王闻已，就发愿道：我一定持守五戒，不为国王如是行持。从王妃到众太子及城中诸人，人人都开始以五戒规范个人行为。闻听范氏国王与眷属相继手持五戒，邻国也将此消息辗转相告，以致占卜州许多众生都渐渐以五戒作为日常行持。这些五戒行者死后均得以转生33天，而第4天则对天人眷属宣说原因道：受人恭敬于森林中苦行之羊角鸟，
率先行持梵净行后，引导世间很多众生都手持戒律，以此缘故，才有多人死后转生善趣天界。当时的羊角鸟即今之释迦牟尼佛，山兔即今之舍利子比丘，猴子即今之目犍连比丘，大象即今之阿难比丘。世尊在因地转生为旁生时，亦能让自他受持戒律，转生人天后，此类行为更是举不胜举。